今天是2019年4月1号，开启了我从宜昌到重庆4晚5天豪华游轮的一个旅途。我们现在刚在这办完了那个坐大巴的手续票，完事了坐1个半小时的旅游大巴就能到了这个登游轮的地方。我会陆陆续续的给朋友们介绍三峡游轮的一些景点、好吃好玩的过程。这里是新华社记者报道，在宜昌火车站。我现在从宜昌去茅坪秭归，坐这个大巴去那个茅坪秭归那个码头，坐长江三峡游轮。还是又连着下雨，这些天是一直在下雨，期盼着雨能够小一点，因为一会儿登船的时候需要办手续啊，有好多老年人呐、小朋友啊，他们真的挺能挤，注意安全。预祝所有的朋友们三峡游轮愉快。有想了解三峡游轮的呢，跟着我一起来游玩5天4晚的行程。开了不到一个48分钟吧。这个是西陵长江火锅。哦，西陵长江火锅好吃哈。远处这2个字是经过修改的，这个是李鹏提的词。以前你看的话，在远处看就是西陵长江火锅。是啊。因为李鹏他那个大桥，写的非常像火锅，就像宜昌的三峡鸡场。在远处之前人家看三峡鸡汤。是有意思，看这哪里像国道，挺好玩的这条路，窄窄的，就像那个乡间的路一样，还得要半个多小时的车程才能到。雨还没有停，雨一直下。这条路很小，是348国道，去年新升级的，原来是省道。看看窄窄的小小的哈，挺好玩的。不过两边林荫路，要是到夏天应该很爽的这条路，但是很窄。这里热的很。热啊？哦，这树荫不挡吗？树荫不怎么样。哦。要在大城市看，这哪里像国道啊？不过两边有树，还算是好看，是吧？夏天大巴上都可以煎鸡蛋。哇，大巴上煎，夏天在大巴上煎鸡蛋，这么热烤啊！天哪！山水画廊。不过宜昌这一块，我刚听司机师傅讲，只适合于春秋来。哦，玩的地儿挺多，春秋来玩挺好。现在的季节正好呗。可以，要不下雨。下次在宜昌再多玩。这次去了神农架了，没啥意思。旅游嘛，全国各地的山山水水也就那么回事。如果说你在电视上面看到以后，你去的话，你都会失望的。电视里面他取的景是放在最美的时候，然后再经过修饰了以后。是。全国各地的景点，你在照片上看，永远是最美的。是。要不说观景不如听景嘛。不过这条国道还算漂亮哈，两边这个树挺好看的。这儿转个小弯，就像农村乡间小路一样，窄窄的，还有面墙。这条路太有意思了。国道348，红色的衣服和黄色的衣服就是船不一样的接待。看了吗？这几条船，这跟前就3条船。这人很多，上2条船。你看这个长江
黄金7号就是穿红色的衣服。完事儿我坐那条船呢是，你看这条船上来以后呢，直接到客人跟前儿办理这些个入住手续，真的服务是不错的啊。你看一上来之后给你蒸水，每个客人都给你坐着等着就是把你服务喝上水以后呢，办理这些个手续就可以进到房间里了。这个餐厅还是蛮现代化的，不错。这是6楼的餐厅，这个就是升舱的吧，便于升舱。这个升舱一个人多少钱？你刚说？就是498全程。哦，500块钱，全程500块钱。这屋环境还是蛮好的。因为它这边的话要安静很多，比下面来说的话。可以看到一些菜品啊。走了大半个地球了吧，也不能那么说，走遍了中国吧，整个地图世界走了一部分，但是真的没有见过这种游轮一线天，看看好玩吧？这是他把那个2条船，这个左侧的呢是长江7号，我在的这条船呢是世纪天子号，看看。世纪传奇啊！世纪传奇。这个世纪传奇号，来，请进，coming。这个是我看看，这是衣柜，里头有保险箱。我趁1个亿啊，放到这里啊！凡是看到我的观众到这来领钱啊，随便领啊，免费发放红包哦。这里头是有卫生间，哇，我就喜欢红颜色。挺漂亮吧？这个就是不一样。这个干湿分离的，这个卫生间也不错哈。哇，它是要体重的，42斤。这个抽屉也挺漂亮哈。这灯光是你如果看书吧，这个可以打开在床前看书。这个喇叭呢，就是每天船上有什么问题啊，它会公告你。这个好玩的是这个，看到吗？这还有一个镂空的帷幔，这个就似乎好像有点私密感，但也谈不上私密吧，就是那种有种小资的情调哈。这边呢是阳台，来看一看，这些个都是免费的。这个一般也没有人喝这些东西，什么咖啡啊、茶叶呀、糖啊这些东西的。这边是阳台，这个是船的地下一层，这里头应该是剧院吧？这墙还挺好看。哦，世纪游轮，哦，这是游泳池。看这游泳池还不错吧？这水不是太深，我看看水。哇，这个水不行，太凉，游不了。水温不行。水温不行，看看那边是干什么的？这屋应该是电影院吧？哦，这里是电影院，也是他们演节目的地方。太黑。电影院，黢黑，走吧，太黑。来，下这里看看来。这里呢应该是医务室，还有SPA按摩的地方。这屋是做足疗的。这屋也是做按摩的，这里头是做按摩的。这边呢，那个朋友们有消费的，这里头是不错的。这边是医务室，
这边是做SPA的，看这边这环境，这边这个环境还是可以的。这个1个小时多少钱1个钟？一般的话是45分钟320。哦。做身体按摩。哦。这屋SPA，你看这屋来行，这屋挺好的。这屋是这1个钟多少钱？这是做桑拿45分钟120。120，那这个不贵，这个120，做连桑拿。不包括按摩。不包括按摩。对，只是真桑拿。这里头有只是桑拿房是吧？对。哦，按摩再另收费。对。这里是淋浴房。对。这个是更衣室。对，一般我们忙的话才用这个房间，那边是那个放映间，我们放东西。哦，是你们的员工的。哦。这个是客人的用的是吧？哎，对，外面就是客人。这个我也会叠。明天累了，来消遣消遣。看看。朋友们好。好，过来。这个是包房，看看里面环境。这个是唱卡拉 OK 的，60块钱的房间费，1小时是120，15%的服务费。这是船上唱歌的地方。如果你还有什么需要的话，可以去问，就是这边还有孩子，你可以去问一下。谢谢你啊，美女。好，不客气。现在进入了喝咖啡的地方，这条船上。现在大家都准备等船长见面会吧，一会儿再讲讲那个船上的注意事项，什么安全什么的，一些个游轮注意事项是一样的。那么穿好之后呢，有这个送鞋带，可以调节我们这个旧适应的尺寸啊，根据你的身材的大小可以适当的进行调节。另外，在我们这个旧适应的左上方有一个小型的口哨，口哨的主要作用是在我们晚上落水的时候啊，发出我们的声号，便于我们及时发现我们的落水者。好，来，非常感谢我们员工，谢谢。大声喧哗。第4点啊，不要随意的翻越栏杆，不要进入到我们的工作区域。第5点，请带有小孩的各位嘉宾呢，看管好自己的小朋友。啊，第6点，船长欢迎酒会以及游船的各种正式场合，请大家着正装出席。那么第7点，用餐期间，请大家排队用餐，吃多少拿多少啊，不要浪费。我们船上呢将会有充足的餐食供应。第8点，上游的期间，请大家注意安全，包括人身安全、财产安全，观景不走路，走路不观景。好，在我们游船上面，所有的消费方式是采用签单制，也就是说，不需要您直接付现金，只需要签上您的姓名和房号，在您离船的最后一天，统一到2楼前台采用现金、信用卡、银联卡、微信、支付宝进行支付啊，都是可以的。除了自选景点之外，那么自选景点是需要直接现付刷卡、微信、支付宝都可以。那么这个呢是不包括15%的服务费的啊。好，看看我们的楼层分布情况，总共有7层甲板，从负1楼到我们的6楼顶层阳光甲板。那么总共有4种类型的房间豪华标准间总共有156间商务套房总共有4间那么行政套房总共有36间，总统套房我们总共有2间，总共可以载客量408位那么有的朋友说，总统套房是不是只有总统才可以入住啊？非也，非也，只要你刷卡，随时都可以，也不是很贵了
29,999人民币。啊，整个全程的，包括我们5天4晚的行程在里面啊，吃的、住的、玩的啊，全部都在里面。3万块钱，并且呢，可以享受到船上基本上能够享受到的服务都可以享受到啊，就连这个早上不需要起床啊，我们的早餐也可以直接送到您的房间。就是呢，皮鞋擦了脏了啊，我们可以把那皮鞋擦得巴亮巴亮的啊，都没问题啊，就是皇帝般的感觉啊。中头般的待遇了啊。那么呢，负1楼有SPA中心啊，桑拿按摩、医务室啊，都是在负1楼。哎，游泳池啊也是在负1楼。那么呢，这是我们整个长江上面啊，应该是最好的也是最大的恒温游泳池啊。那么尽管是最大的，但是和岸上的游泳池相比呢，还是显得有点小啊，毕竟船上的空间还是有限。啊，这个游泳池呢，每天的开放时间从上午10点到晚上10点，并且是一个收费的。有的朋友说，你这么好的游泳池，你为什么还要收费呢？不免费，我就让我去玩一玩嘛，啊，游一游。是观影，可以提供4种语言进行同声翻译啊，这是我们目前整个长江上面最好的高清电影院。这个呢，我们会根据我们的这个时间段啊，也是免费的提供给大家来进行观影。那么在我们长江上面呢，也有其他的邮轮公司啊，是呢非常便宜的。您知道以前多少钱1个小时吗？猜一猜。这位先生啊，100，您太厉害了，真猜得很正确。100块钱1个小时，就是你玩1个小时就100块，刷刷刷没有了，直接拨上对方的房间号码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您的房间是201，直接拨上201就可以了啊。前台电话有任何疑问，请您拨打前台电话00啊就可以了。摄影中心，那么本航程我们的摄影师小肖啊，将会用他这个专业的镜头啊，拍摄您在我们三峡以及船上每个精彩的瞬间，然后通过我们的电视系统、我们的自媒体系统进行滚动的播放啊。在碰到我们摄影师的时候呢，请大家一定要配合一下啊。第一，露出您大大的微笑、灿烂的笑容；第二啊，要咱都是自助餐。根据我们的行程安排呢，我们明天晚上啊，我们晚餐之后计划8点45分开始到9点30分，在这个地方为您带来大型的船长欢迎酒会和舞会时光啊！到时候呢，也期待各位的光临。我们船长将会协同游船管理团队为大家接风洗尘。我们会有更加精彩的节目呈现给大家，也是免费提供给大家的。好，你要照个相吗？来，可以照个啊。舒适，用餐更便捷啊，观景更优雅啊。我们还可以在我们的这个用餐期间提供一些特色菜给大家，包括我们这个牛排，风速的大小不可以控制温度的高低啊，这是一个中央空调控制系统。当您把房间门打开之后，我们的空调将会自动停止运行啊，房间门关上，空调再次恢复起来。保险箱啊，上面都有详细的操作说明，不清楚的地方可以拨打主服电话0，我们的员工将会告诉你如何操作。饮用水和设施设备啊，房间的这个设施设备看一看。房间里面每人每天配有1瓶免费的矿泉水供您使用。如果说需要热水的朋友，房间里面有这个热水壶，只需要把水煮开之后，离润河也好，但是他们游轮都没有我们长江上的游轮的规模大，也没有我们长江的游轮的规模豪华。啊，包括我们这个莱茵河也好，多瑙河也好，欧洲的啊，他们游轮只有3层啊，只有3层，它的载客量只有160位嘉宾左右啊。那么在您的这个船票之中呢，是包括为了丰富我们各位的长江三峡之行呢，我们特别从长江沿线30个主要的景点之中，精心的挑选出了我们3个可供大家选择的景点。包括自然的、历史的、人文的、国家现代工程的，您可以根据您的。另外，在我们大巴里面有一个安检活动，超过2厘米长的10点30分，我们将会
乘坐小船去上岸游览的这一个景点。在小船上面是没有公共洗手间的单边航程大约在50分钟单边航程大约在50分钟。之后计划8点钟到10点钟，我们将会出发游览这个景点，我们将会徒步去游览。从码头到达我们景区门口，大约需要20分钟的步行时间，然后爬上一座高达56米的，成为我们长江上面一颗璀璨耀眼的明珠。俗话说，龙溪桥下春波绿，城市惊鸿照影来。我相信呢，大家应该是经常去旅游的朋友，我们经常说五岳归来不看山，黄山归来不看岳，九寨归来不看水，对吗？但是九寨沟目前呢，基本13名达到世界之最。那么三峡升船机它的这个提升高度是113米，相当于是40层楼房的这个高度，我们将会垂直直线上升。应该我们来自新加坡的朋友，山明水明市民楼明桥明铺，但是您是否知道，在中国很多主要的景点都是印在人民币的背面？我们